富城我底有两匹布，一匹布主家有手咯，一匹布来画鸡仔咯。可以摸吗？可以，都可以靠着，你可以找到你自己觉得最。因为台北市展览会的时候有做了很多，对，因为一次有3000个设计师来参加这个会议，然后就是用这个当证明。哦，我在听你说了，是啊，今年了，一个月还剩几多？没有，可是哦，你说其实你们是有委托人，我们是有正式的委托。哦，你们来执行，嗯，整个企划的内容，那正式的委托人他也是就是普通一般人，还是他是企业才，他就是普通一般人，他们是几个好朋友聚在一起会觉得说，所以做完这个晚会给他，对不对？可以知道是哪位吗？可以知道，对，可以，对啊，他们也是这样子的，嗯。还有谁？没有，因为他想说，搞不好他有想认识之类的啦，对，因为他可能搞不好也想说，下次他也想来弄个碗。不是啊，不要有讨厌的人为主。哦，你要不要先告诉我你讨厌？对啊，万一你花去了嘞，那碗他要拿去呢，那个就是那个人拿去，你先告诉他就好。你先告诉我你讨厌谁？没有啦，没有啦，哎，开玩笑。你们俩好开朗。所以大概就是他像这样子的一些人，对，就是这是一般的小吃店家。哦，小吃店家，大部分都是小吃。对，卖喝的也有，然后有卖。这个框框不一样嘛，对，卖喝的，然后有那个卖布丁的。哦，卖布丁的也有。但有没有那个不想吃？我，台南卖布丁的超级多。不过我想应该就是那个布丁。不要卖黑糖，不要。我没有卖黑糖，哎，谁是卖黑糖？有啊，是台南。有开民宿的吗？没有开民宿的。我还有。都是作家。没有啦，因为应该怎么说，就是家里一定是开的。但说我们说不是地雷，我们说我们有人的名字是什么一的吗？也没有。没有，哎，没有一耶。什么一？对啊，因为大家里面会有一点不一样，所以觉得说，但觉得这个事情很棒啊。嗯。如果觉得说啊。原来做了半天是他哄他们会觉得有点，是在做生意的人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哦，好了。